我是 George， 生活丰富又充实的上班族，人缘好得不得了。你绝对想不到，不久之前的我有多么的……对不起，我不喜欢不运动的男生。是他改变了我。嘿，怎么样？来跳一下游泳吧。啊！而运动让我开始改变，真的，改变从运动开始。